比如伊想要到伊真唱秋，过再来到庙前唱声，讲放掉，讲要放火烧庙。因为警方就讲，这部恐吓的是一个证据，无多加侦办，和庙方的信徒是真烦恼。对，今日台南玉皇玉圣宫的刹那记者会拜拜，头目悠悠前进逃走，被信徒发现到录出来。就被我们的封先生哦师姐抓到了，然后就追上去。查拉甲机箱啊，带条开车逃走，无久被抓到，让地检署侦办。伊一整说完，还阁到庙里呛声。塞车来遐，就是。伊呛声讲要放火烧庙，对信众不利，互大家拢真惊吓。是啊，要搁要报警哦，搞我抓哦，啊你搞我较细腻的哦，啊恁是咧创啥？警方报案，警方以无证据证明查拉有恐吓的行为，无法度侦办。讲要加强巡逻嘛，无几啊当前所设的巡逻箱啊，你看卖这枪弹炮啊，这么乌，这么大，十条根本都无来。我呢，感觉讲无保障，我们自庙方，我们要寻找一些自保的方法。公家单位的态度，和庙方是真不满。万一这个查拉又过来闹代志，出代志是啥要负责？只好投诉媒体求助，希望警方对信众的安全会当重视。进前要。